宛如监狱的铁笼里，大人小孩裹着铝箔纸保暖，1000多人就这样在美墨边境的收容所席地而睡，等待移民资格核准或者被遣送回国。不过他们还算幸运，许多家庭更被硬生生拆散，父母关押在监狱，留下未成年孩子被带到其他地方统一管理。从空拍照片看到，孩子们排排站，由身穿亮绿色上衣的管理员负责，睡觉、吃饭全都集体行动。The United States will not be a migrant camp, and it will not be a refugee holding facility. Won't be. 川普一声令下，美国司法部今年五月宣布零容忍政策，所有非法入境美国的人都会以刑事罪名遭逮捕。而且美国法律规定，所有刑事罪犯必须与子女分开。但这招实行在移民身上，恐怕难获得民意支持。以下这段录音档被公开，听了更是令人心碎。你都？我怎么了？No llores. Vas a llegar con. Mira, ella te va a explicar y te va a ayudar. ¿Cierto, consulado? ¿Qué va a pasar con su consulado? Papá. Papá. Yo sé.光是一个月内就有52000多人非法入境美国，其中2300多位孩童被迫与父母分开。身为人母的第一夫人梅兰尼亚也看不下去，罕见碰触政治议题，透过发言人表示，希望两党通过移民法案解决现在的泥沼，并期盼美国官员能以良心治国。大爱新闻刘仁豪编译。